Hello， 大家好，我是橘子，今天给大家体验一下这个 GPT 冰室跟 GPT 冰室 Pro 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啊？之前也说过了，机器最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这个 USB 这个接口啊。这边的话已经改成了它这个接显卡的口了啊，就已经没有这个口了。在放电这一块的话，冰室 Pro 会比这个冰室会更加好一点。大家听一下声音。这个冰室的话阻力是比较强的哦，就按下去有一种很就是说有很大的那种阻力感，但是这个冰室 Pro 的话在这方面明显会好上很多，摇感的话这些都是跟之前差不多的，不过我第一代这个冰室在摇的时候会有就是偶尔会感觉被堵住了一样，但是这个冰室 Pro 就不会哦。背面也是跟冰室是一样的，冰室 Pro 冰室都是一样的，这个背面这下面的接口也是一样的哦，都是只有一个 USB 杠 C 接口。也有朋友关心说会不会翘屏哦，我目前还没有感受到会翘屏的这个问题哦，目前用着还好，包括我的初代的这个冰室哦，用的都还挺好的，目前没有感觉到什么翘屏的感觉，并且黑色的话会比白色更加好看，质感也是不错的。好了，先来看一下十分钟之后的这个温度对比哦。在键盘的这部分是比较烫的哦，接下来看一下背面。接下来看一下背面哦。背面的话可以看到握手的这一部分是比较热的，握手这一部分。大家可以看一下。再看一下这个冰室哦。冰室的话可以看到它这边也是差不多的哦。但这个温度其实并不怎么影响啊，我们上手的话摸到这里只是有一点温而已啊，主要还是背面这一块会比较热。接下来玩一下游戏看一下吧，帧数在这里面的话基本可以稳定在50多帧了，因为这个场景是比较小。再看一下 6800U，600的话基本可以稳定在40多帧，这个差距也是比较明显的哦。一个是16G 版的，一个是32G 版的。有人可能说 GPT 还没有前端啊、GPT 目前的前端其实就是这个体感助手，动过的体感助手是有合作的，其实还是挺好用的，毕竟它有什么陀螺仪功能，还有什么一键设置这个功耗，我个人感觉是挺不错的。这一代的冰室 Pro 这个散热这个温度控制还是不错的，4000多转的风扇哦，现在才69度28吧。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冰室哦，冰室的话5000多转，但是它的温度已经达到了80多度哦，都是一样的28吧。这个冰室 Pro 的这个温度控制的比这个冰室要更加好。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要是喜欢的话可以点个赞支持一下，谢谢大家。